会导致猝死的肺炎。以为是单纯的感冒，千万不要这样想。导致肺部炎症、呼吸困难的肺炎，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那么今天我们要讨论的主题就是肺炎啊，人为什么会得肺炎呢？我们都很想知道。我们一起来请教一下许先生吧。顾名思义，肺炎就是肺部有炎症产生的疾病，病因有病毒、霉菌、放射线等很多。一般长期患有感冒和支气管炎的患者就会有肺炎并发症。感冒超过10天，但仍然有咳嗽、胸痛、血痰等症状的话，就要怀疑是不是得了肺炎。看一下图片，上面是正常的肺泡，下面是患有肺炎的肺泡。正常的肺泡出现炎症，病毒或病菌在此时入侵人体的话，身体里的白血球就会群起而攻之，和病毒病菌展开激烈战斗。这个时候自然会在肺泡里积攒很多垃圾，细菌被白血球击败，堆积在肺里，这就会妨碍氧气交换，这就是肺炎。原来是白血球战胜了，然后产生的那个死亡变成一个垃圾。对对。我现在才搞明白，原来是这样。但是呢，因为感冒如果持续超过10天以上，就有可能得到肺炎。大家都不想要得到肺炎，是不是？请徐院长跟我们讲一下肺炎的前期征兆到底是什么呢？请看这里，首先是咳嗽，其次是睡眠不足或胸痛、恶寒和发烧，这些都是肺炎表现出来的症状。首先，为什么会咳嗽呢？感冒的时候也咳嗽，但不是单纯的咳嗽，而是胸痛导致的咳嗽，这就有可能是肺炎。所以平时咳嗽有痰、有胸部疼痛症状的话，就要去看医生。第二就是睡眠不足，睡眠不足一般是因为胸部疼痛、咳嗽和呕吐导致无法入睡，而这也是使肺炎病情恶化的原因。睡眠不足容易导致免疫力低下，所以感觉好像是肺炎的时候一定要接受治疗，否则就会陷入恶性循环。患肺炎的话，睡眠不好、睡眠不足又会使肺炎恶化，会有这样的变化。第三是胸痛，咳嗽过多自然会感觉胸部疼痛。一般因肺炎而咳嗽的时候，胸部就像有针扎一样的痛感，只要一深呼吸，也会感觉胸部疼痛。有这些症状的时候，就要怀疑可能是得了肺炎。最后是恶寒和发烧，肺里出现炎症的时候，大部分会伴有恶寒和发烧症状的出现，以为只是感冒而已，吃了退烧药，却仍然持续39度以上的高烧，伴有头痛和呕吐，这些都是肺炎的症状。原来是这样，感觉到啊，它和这个感冒的症状真的是很相似啊。对啊，只不过有一些细微的差别，但是一定要注意，因为感冒千万不能轻忽。对，所以呢，因为大家很容易把它看成感冒，就很容易得上这种病。如果得上的话，那么我就很想知道了，它还有什么样的并发症呢？那么给我介绍一下。会有一些很不同的发展过程，根据基本健康状况和肺炎的病因会有不同的过程。肺炎在发展过程中会出现肺浮肿、败血症或休克。肺病的一部分并发症还包括气胸、肺脓肿等。哇，
如果那个肺炎不及时的治疗的话，有可能会引起败血症这样的这种感染性疾病，这是很危险的。很危险的，对啊。那么我想观众朋友对肺炎一定有很多的问题，我们先一起来看一下画面。肺炎会传染吗？感觉。我觉得跟肺有关，可能都会传染，因为我怎么说一样的话呢？咳嗽也会传染嘛，对。反正我觉得这个肺呀东西都容易传染，是不是这样呢？我们请徐医师跟我们确认一下。流感或新型流感等病毒可以通过鼻涕、飞沫等分泌物，经过他人的呼吸器官直接传染。肺炎也可以通过呼吸器官传染而发病，接触到肺炎患者的鼻涕和痰，再用手摸鼻子或嘴，就有可能被感染。果然是这样，猜对了，猜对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既然已经发现跟徐院长这么多集啊，发现肺部的疾病真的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它会感染。那么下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请看画面。 고열이나 기침 등의 증상이 없는 폐렴도 있나요? 这个很难判断，因为又没有高烧，又没有咳嗽，怎么知道是肺炎？连感冒可能都不知道。对，但是一般来说，我们都觉得好像都伴有这两种症状。我觉得可能要有，因为它才有发炎嘛，发炎就发热嘛。对，我们确认一下，薛院长，真的没有发高烧、没有发炎的这样的肺炎也有吗？我们很想知道一下。 65岁以上的老人得了肺炎，咳嗽、痰、高烧、头痛、肌肉痛等症状都不明显，另外有食欲下降、活动减少等症状，然后突然意识变得不清醒的情况也很多。所以高龄患者即使不出现明显症状，发现食欲减退、活动减少等变化，最好去查一查有没有健康问题。 哇，年老的朋友要特别注意了，因为我们年轻人可能很敏感，哪里不舒服马上就看医生。对。可是年纪大，他可能觉得我好像就是机能退化正常的，我就是这样了，是吧？对，所以要提醒年长的朋友特别注意喽。那下一个问题是什么？一起看一下。急性间质性肺炎是什么？这个完全不知道为什么。 癫痫症又跟肺炎有关系，我很少听到这个，不是两个分开吗？急性的我好像听说过，癫痫性，这个我们还是请专家说说，这样什么意思吧？这是种比较少见的病症，是吧？所以名字也有好几个：急性间质性肺炎、肺硬化症、非纤维化等。 急性间质性肺炎会出现在肺炎末期，它是一种会在60天之内快速出现急性呼吸困难症状的疾病。症状是呼吸困难，这是急性呼吸衰竭，肺组织出现纤维化现象，无法找到确切病因。 大约2、3年前，韩国加湿器杀菌剂中毒事件，它急速引发肺炎，肺炎快速发展成间质性肺炎，导致很多孕妇死亡。这就是间质性肺炎的可怕之处。 而且民间呢对这有很多的说法，我们今天也要来澄清一下，我们就请院长帮我们说明一下喽。今天也准备了一些有关肺炎的民间说法、误解和真相，两位也一起来判断一下吧。首先，肺炎尤其对老人是致命的，怎么样？ 我刚刚有注意听院长说，老年人啊会没有发烧，也没有咳嗽，但是有可能是肺炎。当然了，所以年纪肺炎本来就很严重，大家年纪大，这个抵抗力低，没问题，这是对的。两位都答对了。衰老使肺功能和免疫力降低，这不仅容易感染病毒和细菌，
往往也容易发展成重症肺炎，给治疗带来难度。年轻人用药物或者去医院治疗，好好休息就可以治好。但是80%以上的老人都需要住院治疗，治疗时间从15天到30天不等，比一般的成人2倍的时间。老人患肺炎死亡的比例比年轻人高3到5倍，肺炎死亡病例中70%是老人，因为老人对肺炎的抵抗力是非常脆弱的。第二个，得肺炎的人肺功能会降低，怎么样？这个没问题吧？应该是会降低，因为发炎了嘛，对啊，很自然的了。对，发炎自然会降低的。이번은 세모입니다. 这次是中立。一般肺炎痊愈的话，肺功能也会恢复正常。但是葡萄状球菌和绿脓杆菌引起的肺炎有后遗症，它们对肺的破坏会比较严重，所以只有在肺炎发生的初期治疗，才会可能快速恢复，减少肺脏损伤，请记住这一点。第三个，季节性流感或新型流感严重的话，就会发展成肺炎，怎么样？会呀，因为禽流感跟感冒超级像的。对，都是这个肺部的这种，我觉得会，呼吸道的，没问题，正确。这次也是中立。怎么会这样啊？今天要看一看为什么呢？今天2位发挥的可不太好。流感和新型流感大部分只是支气管、咽喉、鼻腔部分出现炎症，发展成肺炎的情况并不多见。但是，一旦转成肺炎，反而会发展成为重症肺炎，因此而导致死亡的病例也时有发生。而且患流感和新型流感的话，呼吸系统黏膜受损，抵抗细菌的能力变弱，有可能引起并发症。所以答案是不确定。原来是这样。原来我们平常的误解呢，跟观众朋友一样，有代表性，我们是吧？是，我们2个也挺有代表性的。